欢迎收看《金融曼哈顿》节目。好，那么今天指数呢，在开盘的时候，今天就直接开低。好，那么在假日的时候，大家也看到，那么北韩的事情呢，包括呢，在假日的时候呢，那么有新的所谓的试射的一些事情。好，那么所以呢，在假日的时候，你会看到，那么市场上面大家就开始猜，那这样的事情影响到底会有多少？好，那早上开盘的时候，指数今天也开低出来。那你看到今天开低的时候，其实就几乎是今天的最低点了。好，因为今天指数开低之后呢，那么震荡之后往上，那再下来之后没有破早上的低点，那很快就翻过了平盘。那翻过了平盘之后，整指数震荡一下，震荡一下之后再下来一点点。好，所以今天收盘的时候小跌，那指数下跌24点，好，10569点左收。好，所以其实这一波你会发现就一直会有一些各式各样的利空，那甚至包括呢这个国际的利空，大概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那所以其实大概一小段时间就会来一次，那各式各样的利空，那这样的利空每一次出来的时候，其实我常跟大家说，那重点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它是不是属于真正会有影响的。所以其实在之前发生类似的事情的时候，就跟大家讲，那放话或者是有一些一点点的动作来做一个就是说回应。好，这种事情其实常常会发生，那所以你如果看到这些话，你就会知道，那像之前就跟大家讲，那这种影响都非常非常的短暂，就极短线极短线的影响而已。那影响完之后呢，那么再来很快就会往上，所以其实后来也真的都是这样啊，那每次都震荡一下，震荡一下之后再往上。那么今天的影响显然它的影响幅度相当的小，那因为其实这就不是属于真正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那一向就是如此啊。所以今天指数在开盘的时候几乎就见到今天的最低点了，然后指数震荡一下，今天最后小跌做收。好，所以其实我们回到这个个股上面，那么在个股上面我们先来聊一聊，那因为今年有很特别的分盘交易的制度。好，所以我们先从今天跌的股票呢，从跌的股票先开始跟大家聊起。好，所以呢我们先来看看这是今天拉回的股票，那么刚好也在分盘交易，所以分盘交易的时候今天拉回一点点。好，这是今天的阳明光，那上涨一大段之后震荡一下，今天拉回。好，那么这里预计就一两天的震荡之后就会再往上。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今天拉回最主要的原因，除了分盘交易之外，那当然在分盘交易的时候还有发言人异动等等。好，所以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大概在于那发言人异动，那导致于在分盘交易的时候大家就会稍微担心一点。但话说回来，其实这样东西其实对后面的东西完全没有影响，所以这样的影响通常都是非常非常的短线，那甚至于应该今天你就看到最低点了。好，因为所有的事情都没有改变，该发生的还是持续在发生，那其实本来就是产业的趋势，它是一样，对，方向也是一样。所以其实在上来的时候呢拉回一点点，那拉回之后震荡一下很快就会上去，所以其实整个趋势都没有变，那么该发生的也会发生，也就是说在后面该持续会有的都会来。那么所以如果以这样来看，它空间就非常大，因为这一段应该如果我们从技术上来说，大概就算是初升段，那初升段拉回一点点再来就是主升段，所以其实后面衍生的幅度会更大。所以今年很好玩啊，所以今年很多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有后面有空间的股票，或者是说后面有大成长的股票，那你会发现其实常常是涨了一大段之后震荡，震荡之后突然又杀一下，杀一下之后震荡一下再上去，然后没有多久创新高。今天很多股票都这样子，很多股票都这样走，到最后你回来一看就是一大段，对，非常大的一段。那这当然是跟产业有关啊，跟产业的东西有关啊，还有跟后面趋势有关。所以大概就一两天的震荡之后很快就会往上，那再往上之后预计不久之后也会再续创新高。所以还没有把握到的，或者是说呢想要赚大钱的朋友，其实都要持续的留意。好，因为后面呢还是完全在个股上面，还是以个股为主，所以个股其实有很大的空间可以赚钱呢、啊、还有很大的空间呢、啊、那所以我们常跟大家讲啊，就是一定要把握。好，那我们回来看、哦、你看今天指数，那指数小跌24点，但是很多股票还是该涨的还是要涨，那当然包括要创新高的还是要创新高，该上的还是要上、啊、所以就可以发现啊，
那么今天指数稍微震荡一下，那我们今天会谈到的重点呢，那还是会跟大家讲非常有爆发力的股票。因为如果你从这边来看的话呢，那看极短线的震荡，如果你看极短线的震荡可能会不知道怎么做，但重点是后面持续要往上的东西它还是要往上走。所以我常跟大家说，在指数震荡的时候呢，反而是你去把握好股票的时候，这非常的重要。好，所以呢我们来看看，我们来看这部分哦。今天又续创新高，其实创新高也不是一两天的事情了，因为一路都在创新高。那你会说怎么会这么强？其实有的股票你今年真的要好好把握，那一段很好赚，因为那一大段上来都是非常非常强的波段，都有很大的空间。所以你还没有把握到的九月份，真的要集中在单股上面，集中在个股上面，你要好好的赚一段。所以这其实非常非常重要，今年很多都是这样，今年很多人如果你可以锁定股票好好的操作，就可以赚很多。那最怕就是今年你都是只有赚一点点，那就没什么意思啦。因为今年很多股票它是有很大很大的前景啊，那所以呢空间就非常大。好，我们先看这里哦，来看看这档股票。那么今天一样又续创新高。好，所以这是今天的玉泉在64.3元，今天再创新高。所以一路以来你看到非常非常强，对，一路创新高。所以其实很多朋友之前他没有去尝试过好好锁定一档标股去赚大钱的人，他都觉得很惊讶哦。那有些新朋友来的时候，他们以前都做得很短，那有些新朋友之前呢，他们看着盘操作，那有时候是这里做一点那里做一点，然后赚的没有很多。那所以到最后总结下来就发现呢，好像没有一档可以直接赚大钱的股票。那所以很多新朋友刚来的时候，那他试过这个方法之后，他就会发现对，完全不一样。那为什么这么讲？我们这样讲，那么我们应该锁定后面有大空间的股票，也就是说后面要涨五成的股票，涨一倍的股票，你如果从头到尾就把那五成一倍锁定起来，那不是很容易吗？你如果从头到尾就把它锁定起来，它要涨五成就赚五成，要涨一倍就赚一倍，这样其实会胜过于你很多短线的进出，会胜过于你很多1%2%的股票正正负负之间，那个帮助不大。所以我讲这样没有错吗？那你要想想看哦。那很多朋友尤其手上有资金的，这对你帮助最大。因为很多手上有资金的朋友，你就这样想，如果你手上有300万资金，你要怎么样能大赚？你要怎么样让他一次就能够赚150，或者一次就赚300，一次就把它大赚？那你一定不是靠很多股票10,000-20,000去赚吗？那不可能啊。那当然如果你要用那个方法赚也不是不可以，但是你会花很多的时间啊，你要得到又不是很多。但最重要的是你今年明明就可以让300万直接赚150，那你为什么不要？那你会问我说为什么他可以赚150？这个重点就来了，这重点一定跟新的有关嘛，而且跟大的空间有关。那大空间跟什么有关呢？一定跟合理的目标有关嘛。所以合理的目标它有一倍空间的时候，你如果用300万资金下去，你随便要赚个150万-200万根本就很容易啊。对，为什么这么讲？因为它合理就要涨一倍嘛。如果它合理就要涨一倍，那你在中间随便先赚个5-6%不是很简单的事吗？所以其实有很多新朋友进来的时候，他以前可能没试过那个方法，他没有尝试过啊，没尝试过就不知道，尝试过以后就知道，尝试过以后就知道完全不一样，这感觉完全不同啊。因为你一档就可以直接大赚，就可以直接获利。所以我常说不管你短线上面怎么样操作，那个都不是重点啊，重点是该大赚的一定要有，大赚的你要有啊，赚大钱股票只要你都有，其实你就搞定啦。你只要该大赚的都有的话，其他就没有问题啊。因为你一档其实就把你基本上该赚的部分都赚饱了嘛，是不是这样讲？如果你一档股票可以直接就让你贡献100多万-200万的获利，那么其实你其他的部分你加加减减，你小赚小赔都没有关系啊，你可以随便玩啊。因为不管你怎么玩，你都还是一样大赚。所以我才说这很重要啊，这真的很重要啊。那你看到今天创新高 64.3， 那 64.3 其实你看差多少，你看差多少，全部公开讲啊。我一开始跟你说开始全力锁定，然后带你进场，包括中间的加码，你看这一路的过程，那个时候是40几块钱哦，
四字头之后开始哦，四级然后一路往上，然后到五字头，五字头以后再往上，然后到了五十五，然后再往六字头，然后过六字头，然后今天已经到多少？已经到64.3了。那你再回来一看、啊、你看从40几块钱到60几块钱，这差多少？40几块到60几块，你看差多少？而且全部公开讲啊，全部公开印证啊，是每一天都公开跟你说，所以我也不用重复啊，因为每个人都知道嘛。在40几块钱的时候，我就跟你讲，请你跟着我一起全力来锁定。那全力来锁定，我也跟你讲很清楚，来自直播的营收，来自直播的获利，后面的东西会越来越强。而如果用同业的现在市场上的市值估值来算，那比价空间很大。事实上，我们应该这样讲哦，我们来看它的获利，一个月的获利就已经多少？就已经6毛多。如果一个月获利就6毛多，然后后面一个月比一个月强，后面来自直播的贡献还要越来越大，那么也就表示说，在后面的时候它的获利会开始大于6毛多，一个月比一个月强，一季比一季强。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你用后面的12个月的获利来看，它根本就超低啊，它根本就是一个严重低估，有严重低估的股票，也就是说它合理就有大空间了、啊、因为直播是趋势，那当然是趋势啊，对，这很重要啊，这还在发展中啊，这还是刚开始啊，才刚开始而已啊，这才是正开始，后面有大饼的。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就产业来说，那合理的话呢，应该往30倍本益比。那我们就算不玩30倍本益比，纯粹往20倍本益比的话，你知道空间多少？你这样的空间多少？那现在多少钱？我跟你讲说多少钱，现在才多少？一个月赚6毛多，这是一个月的获利，后面还会越来越强。好，我们不看后面获利了，就算不把后面越来越强部分算进去，单单就这个数字，单单就这个数字来看，一个月就6毛多的话，那么你往后面有12个月来看的话，那么往后12个月的获利就非常的高。那么我刚刚说最少最少20倍以上是基本的、啊、因为那是大趋势啊，而且这里面就已经在前面了，就已经是属于领头的厂商，而且在快速发展中啊，那是以10倍数在成长啊。那既然是这样的话，它的获利以目前来看，它就严重低估啊，因为到20倍本益比的时候，你知道有多少空间，你知道有多大的空间，而且是合理的空间，所以当然会创新高。所以一路往上面创新高就很正常啊。你会说那时候四级是没有错，那个还没有多久前呢、啊，那个全部公开讲，所以大家都知道。所以意思是说，从40几块钱到50几块钱到60几块钱再创新高，是全市场大家都看到，你也都看到，你就是可以这么赚钱，而且就是要这样赚。所以这个新的趋势里面的标股，你一定要把握。因为新趋势里面再遇上标股是最强的，那会是最强的、啊、趋势大又遇到有利基性的股票，那就一次涨够，那就一次涨够本了、啊、所以这种空间都非常大，所以才做把握。所以所有看节目的人都可以一起赚嘛，你任何时间买都可以赚钱、啊、那么今天持续再创新高。那但是我还是要跟大家说，就是其实你还有别的可以赚、啊、因为一个趋势之下在带动的时候会一档接一档涨，所以除了会持续创新高之外，还会持续大涨之外，那更重要的是还有一档，这档要把握，还有一档你也要把握，这就还没有真实喷出、哦、那应该就这两天就会准备真实喷出，所以还没有跟上的一定要记得把握。好，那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要跟大家来聊一聊，因为现在进入九月份了，那全新的月份，那新的月份里面当然有新话题、哦、那新话题股价要低，那或者说在底部，所以等一下新的故事我们跟大家一起来说，那听完之后你就知道九月你有很多可以赚钱的机会。来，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一起把握。Trivago 帮您又快又简单的找到理想饭店，让您轻松省荷包。上 Trivago 输入你要去的地方，选择入住退房日期，然后按下搜寻，就是这么简单。你可以轻松简单的利用各种筛选条件来找到符合你需求的理想饭店。记得哦， Trivago 显示的都是同一个房间不同的报价，不用怀疑，你可以用 Trivago 轻轻松松以划算的价格订到你理想的住宿。找饭店 Trivago。
大华国际投顾2362-8000。这枚喷气师傅手上功夫有够赞。男性护理师够专业有耐心，让病患家属很放心。肩负300位旅客的安危，女性也可以成为优秀机师。性别不是阻力，尽情发挥潜力。产业升级，制造未来。亚洲工业4.0暨智慧制造系列展，9月6号到9号，台北南港展览馆。真的？假的？集团作战提前开跑，这波作战火力会有多强？谁已经发动攻势？谁还在蓄势待发？第1055期《非凡商业周刊》带您一探究竟。洽询专线02-2766-0800，02-2766-0800。亚洲工业4.0暨智慧制造系列展，自动化工业、智慧机器人、智慧物流、模具、3D 列印，9月6号到9号，台北南港展览馆，带您见证第4次工业革命。2017全台活力城市网络票选活动开跑喽！快来为台湾22个县市按个赞，上网投票支持你最爱的城市。8月10号开始上网投票。每个礼拜五，小珍、海思瑜会在脸书上直播公布票选结果。参与投票还有机会抽中大奖，赶快来投票哦！欢迎回到现场来。好，那么现在进入新的月份，好，九月份开始其实没有几天。好，那么我跟大家谈过一个观念，其实我觉得那对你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我跟大家说，其实市场上面我们现在上市上柜加起来有1600家股票。好，那我跟大家说，其实呢每一年都会发生有一些大转机的股票，那但是呢要往上的股票或者要开始大涨的股票，他们不会在同一天发动，对不对？1600家股票当然不会同一天一起发动啊，所以它就会有每个月份有不同要发动的股票。那如果你用这个节奏去做的话，其实你每个月都有可以赚钱的机会。那甚至于新的一个月份开始的时候，你反而会更容易赚钱，因为这个月份要涨的股票其实现在才刚刚开始而已，所以你可以很轻松的一档接一档来赚钱。好，这是我之前跟大家说过，那我相信这个东西你一定要记住哦，因为对你会很有帮助哦。因为本来1600家公司里面本来就不可能都一起同时发动啊，哪可能说等到大盘全部都很好的时候，然后大家一起同步大涨，所有的股票都同一天启动，对，本来就不可能这样嘛，所以那才好啊，那表示你每个月都有不同可以赚钱的机会啊。包括现在这两天刚刚进入九月份，但是你一样可以马上赚。所以其实有时候你跟上来就可以直接去掌握新的题材啊，你不觉得这样很好吗？掌握新题材最好赚了，而且动作最快啊，那上去速度最快啊，就是你可以马上就获利。那你可能不用花很多的时间，但是你马上就会看到立即的效果。那所以也都是公开讲的嘛，所以你包括这两天才刚进来的朋友，其实你一样可以啊，你一样可以在新的题材上面很轻松的赚钱，很轻松的获利。好，我们往下看哦，我们先看这里哦。那么这档股票我想你也都看到，因为我买的时候就跟你讲这价位低，那价位低又有量，每个人都可以买。那这是大家还不知道的汽车的另外一档低价标股，所以你可以马上赚啊。那你知道先知道什么好处，你就可以马上赚了，因为先知道的人一定是可以买的最好的位置，甚至可以马上获利，他可以赚了以后继续赚钱，所以那是最好。所以我说每个月的新题材你一定要跟上来，你不觉得那样很快吗？因为这样你可以在大家不知道的时候，在市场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你就先赚钱了，就先获利再说。好，我们看到捷邦这汽车的股票，那车用比重越来越大，那大家还不知道，那你会看到其实每个人都可以买嘛，那你会说就一根涨停吗？其实也不是嘛，因为你其实就很轻松可以赚钱嘛，对不对？两根涨停啊，对不对？两根涨停啊，你可以马上赚。现在一根涨停是 10%， 对吧？没有错嘛，两根就 20%， 这样就 20%、啊、那两根就 20%， 而且还没多久哦，几乎是连续涨停啊，所以可以马上赚。所以你如果事前就知道，然后你先买好，你会不会发现那一两天
你可以赚得很快。那你可以赚得很快哦，然后还可以放口袋，因为你可以有进有出，然后放在口袋里，所以其实那过程就很好啊，因为有进有出啊，你买得到也赚得到，然后也放口袋。好，我们看两天两根涨停，对不对？两根涨停，然后创新高。那创新高的时候，你就很容易赚了。你其实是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轻轻松松的获利，都可以赚到？所以你看，你事前买，然后正式发动，然后发动以后连续涨，对不对？两根涨停，涨停以后又创新高，然后你有进有出，你买得到也赚得到，然后又可以放口袋。你不觉得这个对你会有立即的帮助吗？是这样没错吗？因为很多人现在一进来就是要马上先赚钱啊。如果你一进来的时候就可以马上先赚到钱，那我想后面九月份的大标股你一定都可以把握得到，因为你已经有赚钱放在口袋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啊、你就可以很轻松继续赚啊。所以我才说，其实每个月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是要大涨的股票你一定要有。真的，你每个月里面只要要大涨的股票你有，其他就搞定了。你想要那种很大段的，要挡一大段的股票，可以让你要多少就有多少的股票，可以直接喷出一大段的股票，你只要那类型的股票你都有，你还有什么不能搞定？因为你一档就抵很多档啊，你一档就抵了一堆啊，对不对？然后你该赚都有赚到啊，其他你就随便啊，因为你其他不管你怎么样小赚小赔，你都赢定了嘛，你都赢定了没错嘛，这个本来就是这样啊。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大户会赚钱？你知道为什么大户会赚？因为他们最重要的，他不是说钱比你多就一定会赚哦，他真正会赚钱的原因是因为他大段的股票他有，他该赚有赚，对，该大段他有咬到，该咬的时候他会咬，要走一大段他会把握，然后他会一路赚，因为那一档就搞定了，就可以直接赚钱了。所以你自己想想哦，为什么我说九月份一开始你一定要把握？因为你如果用一样的方法，不要说九月啊，其实每个月都一样，每个月一开始的时候你一定要把握，因为那个月要喷出的股票，要大涨的股票，你只要把它把握好，那个月你就赢定了，那个月你几乎就稳赢了、啊、是不是这样讲？本来就是这样讲啊，你如果该赚的都有赚，该把握都有把握，你就一定是赢定了嘛，你一定赢定了。你八月份有这档股票就是赢定了，对，就是赢定了。因为你一档股票你一百万就变两百多万，你当然赢定了，你绝对是大胜，你绝对是大胜嘛，你怎么会不赢？对不对？你其他随便你啊，你其他的不管你怎么样高兴，你怎么玩，你都一定是赢啊。那就是重点是每个月，对不对？每个月的标股啊，所以也不是说是只有九月份，其实每个月都是这样。哎，八月初的时候我也跟你说，你如果每个月里面八月份的标股你要把握，因为你把握到之后，你那个月就赢了嘛，你一定是赢啊，而且你一档就赚到啊，一档就可以赚大钱啊。你一档就可以赚大钱，然后还有进有出，把它放在口袋里面。你如果全部都放在口袋，你该赚都有赚。九月份你就继续赚钱，那九月份一定不是清风府吗？当然不是清风府啊，当然会有九月的新标股。所以我说一定要把握，对不对？就是这样。所以其实你如果每个月都把要飙涨的股票把它锁定起来，你就赢定了嘛，对不对？十块钱，二十三块八，一百万变两百三十八万，而且还放口袋。那么这是不是也一样？是不是也是一样？你一样可以一百万又多赚五十几万，然后一样可以放在口袋里面，你一样可以获利放在口袋里面，你一样可以直接赚喷出的这一大段，直接锁定啊。所以九月其实现在刚开始而已耶，还真的刚开始耶，所以一定要把握好啊。因为八月份你该赚的如果都有赚到的话，你八月份你就应该要跟上来，跟上来之后你直接有进有出，该买的时候买，该出的时候出，然后全部放在口袋里面，你都可以把它轻松的放在口袋里面，而且你要多少都有，对不对？你要多少都有啊，那个没有买不到的、啊、没有买不到的、啊、你要多少都可以啊。那你买越多赚越多、啊、买越多赚越多啊。重点是最主要的主升段那一段你就直接赚了。那么现在重点来了，好，现在九月份嘛，现在九月开始没多久啊，是开始没多久啊。那九月的新标股，九月喷出的股票，或者说大家还不知道的，市场上还不知道新题材的股票，九月份刚开始的股票，那么就像是当时在讲庆丰富低档的时候一样嘛，日驰低档的时候一样嘛，就像当时他们在讲低档的时候啊，那时候还没有人注意啊。因为什么没有人注意？因为故事还没有人知道，因为他们后面要大成长的内容故事人家还不知道，所以你先知道的人你就可以在当时轻松的买，然后直接赚一段。你当时轻松的买，你是随便买随便赚，随便买随便赚啊。那现在意思也一样嘛，
大家还不知道新的东西，而且在底部刚开始的那个最漂亮。你如果要我选，我就选这种。对，底部刚刚开始啊，然后市场也不知道，因为它空间是最大嘛，它最容易大涨啊，它最容易一口气喷出去啊。因为市场还不知道的时候，营收跟获利又上来，营收跟获利上来一定有其后面的故事，那后面的故事又是大家还不知道的东西，那么这种股票就最会涨，最容易喷出。那你问我有没有，我就跟你讲九月有标股啊，就是九月有标股啊，而且绝对不是庆丰富那些，因为那些就已经在前面的时候八月份的时候你就已经赚一倍以上了嘛，那往往不是那个啊，那重要是新开始的、啊、所以其实你要马上跟上来，因为都是新的东西，而且全市场还不知道的新股是新标股。那么重复一次，这是在底部区刚刚上来，那么非常漂亮，位置是在非常非常漂亮的位置。那么这故事是来自于营收跟获利的故事。那营收跟获利呢，很多人也许有看到营收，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但是这营收后面的故事，那么就是我要跟你讲的市场还不知道的新股是新标股。所以其实你都来得及耶，你一定都来得及啊，因为很多人错过了八月份的标股，那很可惜啊，因为你自己看，本来你就是要多少就有多少的啊，你本来就可以一路大赚啊。那你如果错过这些也没有关系，因为更重要的是现在开始九月份的新标股市场还不知道的，真的一定要快了。好，所以全力起来锁定了，那就是258标股，那可以让你加倍赚的258标股。所以还没跟上的朋友一定要跟上来咯。那九月刚开始新标股也正要发动而已，所以都是新的东西，所以一定要把握可以让你加倍发的标股，还没有跟上的务必要把握，跟我们线上的助理联络咯，一起来把握标股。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